鱼嘞，卖鱼。这鱼咋卖的？10块钱一条。无论大小吗？对，无论大小10块钱一条。那我要这个。你确定要这个？确定。好嘞，没问题。给钱。哎，好嘞，没问题嘞。我靠，10块钱就能？哎呀妈呀，这就不错了，给你装上来。害怕！这反哺点炮都能给你下来呀！瞅我的啊！妈呀！你笑啥呀？吓我一跳！厉害了，我的哥！我操，这么屌我也来！哦呦，厉害吗？多情况。兄弟们，今天给你们表演个节活，开不开西瓜？还说这到什么到了？怎么了？快起来呀，哥！兄弟们，2个女人之间的战争啊，肺活量比赛，预备，开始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我操！上鱼了，过来帮忙！上！打击不能丢，我上！这傻逼又在那里装逼！中华武术源远流长，高空体唱都给大家。大哥，别上了！大哥，别上了！大哥！大哥哪？两个人走了，自己拿点东西。喂，我在3一大東係環繞前7年啊，先這樣啦。喂，我在3一大東海環繞前7年啦，先這樣啦。妹的邪話，妹的邪話。我勒个擦，这么屌！哎呀，厉害了，我的哥！承认了，我的厉害了，我的哥！老铁们，先给来个吃肉，3腿一软，注意喽！
的。我兄弟有兄弟我。扑牌啊！頂你個肺啊！會破壞啊！操！衝你個街咪啊！招牌！